还有一个，任何人只要是他现在张嘴说话是灭共、支持暴力革命，我必须100%相信。即使这个人我不喜欢，我不相信，我必须相信他做的事情。这是经过我多年设计和经过各种事情之后，这是我要灭共的其中给我设定好的原则。这我说，王岐山他就要站着说，我现在我支持郭文贵，我100%相信他这句话，我支持他。这不管我怎么不喜欢不喜欢他，因为这不是我个人的喜好，我不能有分别心。